用声音碰撞世界，生动活泼。嗨，你好呀，我是孟一。在我们的节目正式开始之前，想和大家来分享一则我们的招聘消息。生动活泼节目营销、商业化、项目管理等等岗位机会最新开放中，你可以在我们节目单集简介的招聘入口来了解这些岗位的详细信息。另外，我们早咖啡节目组的冬季实习计划也正在进行当中，在为期4个月的实习期里，你将会和我们一起来追踪全球商业科技动态，掌握播客制作的技能，另外还有机会成为我们全职的伙伴，期待你的加入。好了，招聘的信息就分享到这儿，下面开始我们今天的节目吧。生动早咖啡与你轻松同步日常生活与商业世界。嗨，早上好呀，今天是2023年11月1号星期三，这里是生动早咖啡，我是来自生动活泼的孟一，几条商业科技轻解读和你打开全新的一天。根据彭博社10月初的报道，沃尔玛方面表示，他们追踪了旗下药房购买过减肥药司美格鲁肽的消费者的购物记录，他们发现和普通的消费者相比，使用司美格鲁肽的人群购买的食物更少，他们所摄入的卡路里当然也就会更低。尽管沃尔玛没有披露具体的消费数据，但是这个简简单单的比较还是对食品公司的股价产生了影响。奥利奥、趣多多等等食品的生产商益姿国际，他们的股价在消息放出来之后的2天时间里下跌了7.7%，好时、百事可乐、雀巢等等食品公司的股价也出现了下跌。司美格鲁肽这种药物成分是如何走进人们的视野的？这款药对于消费者、药企甚至是其他的消费品行业都会带来怎样的影响呢？我们今天的轻解读就会与此相关。在这之前，我们先来关注几条简短的商业科技动态。苹果发布新款 M3 芯片电脑。美国当地时间10月30号，苹果公司举办了新品发布会。苹果在这次发布会上公布了新款 M3 系列芯片，这个系列包括 M3、M3 Pro 还有 M3 Max。 苹果表示，这三款芯片采用了3纳米制程，配备了更高效的 CPU， 比 M1 芯片要快上 2.5 倍，而且更加擅长处理图形。根据了解，新款 MacBook Pro 和 iMac 将会搭载这几款芯片，同时苹果还下调了基础款 MacBook Pro 的价格。此前由于全球 PC 产品销售放缓，苹果的 Mac 系列产品在第二季度的销量下滑了 7%。 彭博社的记者 Mark Gurman 的报道表示，在即将到来的假日季，苹果 Mac 的销量预计将会增长 5%。 美国汽车工人协会与通用汽车达成初步协议，结束长达6周的罢工。在昨天我们的早咖啡当中，我们提到了美国汽车工人协会已经和福特、 Stellantis 相继达成了初步协议，而通用汽车则因为高昂的养老福利成本始终没有做出让步。就在我们这条消息刚刚播出没多久，美国当地时间的10月30号，通用汽车也和工会达成了协议，结束了这场长达6周的大罢工。通用的协议大致也延续了福特最初签订的协议内容，将在2028年之前分5次向他们的每位退休人员支付2500美元。这份协议还限制了公司使用低薪临时工，并且确保了工人享有罢工的权利。路透社的报道表示，这是汽车工人经历了多年的工资增长停滞之后所取得的重大胜利。不过这三项协议还需要经过工会成员投票批准才能够生效。根据彭博社的报道，这是底特律三大汽车制造商第一次同时遭遇罢工，在6周的时间里给这三家公司带来了数十亿美元的损失。福特表示，如果这项协议通过，将会导致他们生产一辆车的劳动力成本增加接近900美元。有分析师认为，从长远来看，汽车制造商将会提高汽车的价格来维持利润，可能会使这三家汽车公司更难和特斯拉等等没有加入工会的车企来竞争。继 Forever 21之后， Shein 再次出手投资海外品牌。根据彭博社10月30号的报道，Shein 将会全面收购英国时尚零售集团星狮集团旗下的品牌 Misguided。 根据协议，收购完成之后，双方将会成立合资公司， Shein 将会负责产品的生产制造， Misguided 也将会作为独立的品牌，通过他们的官网和 Shein 的线上平台来进行销售。 Misguided 成立于2009年，他们的总部位于曼彻斯特，也是英国最大的时尚零售商之一，主要通过社交网站 Instagram 面向年轻的女性来销售女装服饰。这家公司在巅峰时期的年收入曾经达到过3.6亿美元。去年他们因为债务危机面临破产，被星狮集团以2400万美元收购。
财新的分析认为，传统市场时尚品牌看重SHEIN的平台影响力和小单快返的柔性供应链。不过财新也提到，SHEIN在海外市场还面临着增速下滑以及合规的风险，需要寻找新的增长点。比亚迪第三季度平均日赚1亿。10月30号，比亚迪发布了第三季度的财报。第三季度，比亚迪的净利润超过了100亿元，他们平均每天的利润都能够超过1亿元。今年前三季度，比亚迪的净利润已经超过了他们去年全年的利润。在新能源汽车的销量带动之下，比亚迪今年第三季度销售了大约82.4万辆车，其中纯电车型超过了43万辆，和特斯拉的差距不到3500辆。比亚迪今年的目标是300万辆，目前他们已经完成了接近70%。如果要完成这个目标，第四季度比亚迪还要销售大约92万辆车。根据了解，之前他们还没有达到过这样的销量。汽车业务也给比亚迪带来了电池业务的增长。数据显示，今年前三季度，比亚迪动力电池装机量在国内的市场份额比宁德时代少了13.8个百分点。去年同期，他们之间的差距是25个百分点。以上就是值得你关注的几条商业科技动态，别走开，我们马上和你一块来聊聊，靠着减肥功效热卖的司美格鲁肽可能还会造成哪些影响呢？欢迎来到今天的轻解读。司美格鲁肽这个名字，相信最近两年你可能没少听说过，在社交媒体上它的名称还有很多，比如 Ozempic、 Vigovi。其实司美格鲁肽是药品的成分名称，它的生产商诺和诺德为不同适应症的司美格鲁肽的产品也取了不同的名字。用于糖尿病患者降糖的注射液叫做 Ozempic， 用于减肥的注射液叫做 Vigovi， 这些药品的成分名都叫做司美格鲁肽。另外在这里也需要提醒大家，今天我们节目的内容来源于公开的报道和媒体报道，而且不构成任何的健康以及投资建议。如果你有用药需求，请务必咨询专业的医疗人士。说到减肥的作用机理，在我们每次吃完饭之后，我们的消化系统就会分泌一种叫做 GLP-1 的蛋白激素进入到我们的血液，这个时候就可以帮助我们促进胰岛素的分泌，并且通知我们的大脑要降低食欲了。不过我们自己分泌的 GLP-1 在很短的时间内就会降解，如果人工增加 GLP-1 的作用时间，就能够刺激胰岛素的释放，从而就能够起到降低血糖、治疗糖尿病的作用。司美格鲁肽就可以模拟 GLP-1 的作用。这款药物实际上最早是在2017年被美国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也就是 FDA 批准，当时批准也是用来帮助二型糖尿病患者控制血糖的。但是在临床实验的过程当中，研究者发现很多参与实验的人，他们的体重都减轻了。2021年新英格兰医学杂志上的临床实验结果表明，服用了68周的司美格鲁肽的人平均减重 15%，相当于一个体重150斤的人可以减掉20多斤，同时对照的安慰剂组只减重了2%。同一年，美国 FDA 批准了司美格鲁肽注射剂用于减肥。其实在司美格鲁肽之前，诺和诺德还研发过另一个 GLP-1 的类似物利拉鲁肽，这款药物要比司美格鲁肽早上7年的时间获批，但是需要使用者每天注射一针，而司美格鲁肽只需要每周注射一针。来自浙江大学的教授王立明认为，司美格鲁肽可以看成是诺和诺德公司对自己的药物利拉鲁肽的一次升级，从需要每天注射进化到每周注射一针，这样也就大大方便了患者的使用。司美格鲁肽的流行离不开名人效应和社交媒体的传播。在去年的10月，马斯克在社交媒体上表示自己在一个月内减重了18斤，靠的就是节食和司美格鲁肽注射液。今年年初的奥斯卡颁奖典礼上，主持人 Jimmy Kimmel 甚至在开场环节公开调侃到场的好莱坞明星，他表示大家看起来都很棒，他也想知道司美格鲁肽到底适不适合自己。其实公开承认自己服用司美格鲁肽的明星并不多。 Variety 的报道显示，很多演员和制片人会在加密通讯应用 Signal 上来讨论这款药物。金卡戴珊在参加去年的慈善晚宴之前减掉了18斤的体重，他也成功地穿上了玛丽莲梦露曾经穿过的裙子。其他的卡戴珊家族成员也肉眼可见地变得更加苗条了。尽管他们都否认了自己使用司美格鲁肽，不过众多的粉丝和媒体都在质疑金卡戴珊的说辞。在 TikTok 上，司美格鲁肽和其他各种药品名称的标签累计了数亿的浏览量，很多人甚至用短视频来记录自己服药过程和身材的变化。医学杂志《柳叶刀》发表的全球成年人体重调查报告显示，研究者在历时40年的时间里
对接近2000万成年人进行了 BMI， 也就是体质指数的调研之后发现，目前世界上肥胖人群的规模是越来越大，中美两国各有9000万的肥胖人群。而凭借着斯美格鲁肽的热销，诺和诺德的收入股价也在不断的上涨。根据诺和诺德去年的财报，在250亿美元的营收当中，有超过100亿都是斯美格鲁肽贡献的。诺和诺德的市值已经超过了奢侈品集团 LVMH， 成为了欧洲市值最高的企业。丹麦今年上半年的 GDP 同比增长 1.7%， 统计部门表示，如果没有制药行业的话，那么上半年 GDP 将会收缩 0.3%。那么这款原本只是想要治疗糖尿病，但现如今却靠着减肥功效热卖的药物，还可能会造成哪些方面的影响呢？影响之一，消费者潜在的健康风险。斯美格鲁肽并不是一款可以让人躺着减肥毫无副作用的药物。在药品的说明书当中，诺和诺德也标注了一些常见的不良反应，比如说恶心、腹泻、呕吐，部分不良反应还会出现低血糖、急性胰腺炎、糖尿病视网膜病变等等。不过也有使用者认为斯美格鲁肽的副作用并不大。从斯美格鲁肽的前身利拉鲁肽获批治疗糖尿病开始，到现在仅仅过去了13年，大规模的使用 GLP-1 类似物更是在最近几年才发生的。很多副作用的研究当然还在进行过程当中。大西洋月刊的报道显示，斯美格鲁肽能够让使用者减少对酒精、可卡因、尼古丁等等成瘾制品的依赖。北卡罗来纳大学也正在进行临床实验，想要看看斯美格鲁肽是否能够帮助人们戒烟戒酒，但同时也发现它也会对人体分泌多巴胺产生一定的影响。路透社注意到，美国 FDA 的数据库当中有斯美格鲁肽的使用者产生自杀的念头。约翰霍普金斯大学公共卫生学院的教授认为，许多有益的药物都具有罕见的，有时甚至是危险的副作用。监管机构必须仔细评估这些副作用，研究了解罕见精神副作用发生的概率。除了可能存在的精神影响，斯美格鲁肽需要持续不断的使用。CNBC 的报道显示，大多数人在停用斯美格鲁肽之后，将会在5年之内恢复大部分的体重。有人停药之后反弹的体重，甚至比之前减掉的更多。影响之二，药企的研发热潮和假药风险。诺和诺德为了治疗糖尿病，研发出斯美格鲁肽，而同样是胰岛素巨头的药企李来，也有两款类似的药物，不过他们只通过了 FDA 关于治疗糖尿病的审批，并不能够直接作为减肥药来销售。目前李来公司正在接受美国 FDA 和欧洲药品管理局的审评，想让他们旗下最新的糖尿病药物也能够用于治疗肥胖或者是超重。10月中旬，李来公布的3期临床研究数据显示，受试者在用药72周之后，平均体重减轻了 18.4%。 诺和诺德自己也在面临着专利到期的问题。斯美格鲁肽的专利将在2026年3月，也就是2年半之后到期。财新的报道显示，国内药企已经有珠海联邦制药、丽珠医药、九元基因等的公司抢先布局了斯美格鲁肽的药物研发。而早在2021年，诺和诺德在中国就陷入了专利的纠纷。从长远来看，诺和诺德面临着其他药企的竞争压力，但是目前他们自己也难以满足市场的需求。从去年3月开始，斯美格鲁肽就出现在美国 FDA 的药品短缺名单上，市场上也出现了大量的假药。美国的药物安全研究所正在和欧洲刑警组织、国际刑警组织，还有美国国土安全部等等机构合作打击假药。有欧洲官员表示，目前已经在英国、德国等等14个国家发现了假冒的斯美格鲁肽。影响之三，其他行业。沃尔玛发现斯美格鲁肽会让使用者减少食物的购买，这已经让食品行业成为了惊弓之鸟。尽管有投资者表示，大家在推断长期的消费习惯，市场上最初的悲观反应有些过头了，但是挪威最大养老基金的投资主管还是认为，斯美格鲁肽会对食品和饮料公司以及肥胖行业内的其他健康相关企业带来重大的变化。雀巢的 CEO 表示，他们已经在开发和斯美格鲁肽等等减肥药物配套的食品，比如各种减重之后需要的补剂。另一家零食公司也正在讨论生产小包装的食品。大部分美国的保险公司只承保治疗糖尿病的斯美格鲁肽，并不负担斯美格鲁肽成分减肥药的开销，因为减肥通常被外界认为是个人的健康行为，不是直接的医疗范畴。根据财新网的报道，全美只有1/5左右的商业保险会将用于减重的药物纳入报销的范围。如果减重后降低的医疗风险可以被证明节省医疗费用，那么可能更多的大公司和保险公司也会将斯美格鲁肽纳入到报销的范围。那么说到这儿，也想来问问你，
你平时会因为体重而困扰吗？你为了减重做过哪些事儿呢？欢迎在我们的评论区和我们一块来聊聊吧。这就是我们今天的节目了。我们其他的成员还有监制泽林、监制千文、商业内容策划呢呢、声音设计 Jack、 实习生佑米、实习生 Yuki。 感谢你收听今天的生动早咖啡，那我们就下期再见。